早起的鸟儿有虫吃，请问你们在这里是吃虫还是在吃草籽？吃得津津有味儿。两只小鸽子长得是一模一样，看不出来两样都胖乎乎的呢。呀，又闯出来了一只小乌鸦。黝黑的小乌鸦啊，你飞走了，身上的毛是锃亮锃亮的，像抹了一层油啊。看着两只小鸽子都长了白脖耶，这鸽子真的是好肥哟。看着你们在那儿觅食，这边的蚯蚓非常大，叼上了一只，开心的不要不要的。